到迪拜，大家的印象当中，土豪很多是遍地豪车，是一片纸醉金迷的富人的世界。尤其迪拜王室更是富得流油，在全世界王室中，财力都是数一数二的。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主人公名叫艾尔加利拉，她是迪拜的庶出公主，只有11岁，却备受父王的宠爱。然而，如今哈雅王妃与丈夫对簿公堂，小公主的未来也是有一些前途未卜了。我们都知道啊，阿联酋是一个阿拉伯思想主导的国度，男尊女卑思想占据了重要的地位。一般女子地位很低，通常啊都被看作是男子的附属品。因此，这里的很多妇女依旧是保留了传统的习俗，出门的时候都会戴上一层黑纱。如今，迪拜虽然经济高度发达，但是却依然保留下来了这一传统。现任迪拜酋长是穆罕默德，他名义上一共有两位王妃，大王妃赫德王妃以及二王妃哈雅王妃。哈雅王妃曾经是约旦公主，但是现任约旦国王阿卜杜拉同父异母的妹妹，从小身份尊贵，备受宠爱，长大后联姻嫁给了阿联酋国王。婚后呢，两人甜蜜恩爱，先后生育了一子一女，分别是艾尔加利拉公主和扎伊德王子。他们的郎才女貌的爱情，曾经也是欧洲最凄美浪漫的爱情故事。艾尔加利拉公主啊，虽然是庶出的公主，但是父王呢却对她宠爱有加。出席各种重大活动的时候，身边都是哈雅王妃陪伴，有时候呢也会带着艾尔加利拉公主随行。迪拜酋长虽然有20多个子女，然而最宠爱的无疑是艾尔加利拉公主。从现在留下的照片也能够看出，他们一家三口一起出行和普通的寻常人家并没有什么不同。比起对王子的严格要求啊，艾尔加利拉公主简直就是国王的贴心小棉袄。国王会带她去植树，也会参加一些亲子活动，甚至呢还会将女儿举过头顶，这样的感情可谓是羡煞旁人。其实无论是王室子女还是平民家的小孩，是否能够健康成长，家庭因素啊占了很大的比例。然而啊，这就在前不久，迪拜就传来了一个令人诧异的消息。哈雅王妃带着2.6亿以及一对子女离开了王室，如今正是暂时居住在欧洲。艾尔加利拉公主也是从堂堂的帝国公主开始跟随母亲过起了流亡的生活。如今艾尔加利拉公主已经11岁，也具有了一些是非判断的能力，然而今后的人生道路呢却陷入了一个两难的抉择，相信任何一个抉择啊都会无比的痛苦。哈雅王妃和国王的离异大戏即将开幕，今后两个人之间必然会对簿公堂，甚至撕破脸，这无疑是艾尔加利拉公主最不愿意看到的局面。曾经一家三口甜蜜出行的画面也是成为了历史。都说欲戴王冠必承其重，艾尔加利拉公主呢，如今是前途未卜，这也许就生在帝王家需要承受和面对的。但无可否认的是，艾尔加利拉公主和弟弟扎伊德王子在王位继承方面彻底出局，以后他们的情况到底如何，需要拭目以待。前不久，迪拜王妃带着两个孩子携巨款出逃的事件曝光之后，可谓是轰动了整个世界。毕竟在大家的认知中啊，多数的王室婚姻都是幸福美满的，而哈雅公主却为了捍卫自己的孩子的幸福，选择了撕破王室婚姻的美好表象，将其中的黑暗以及虚伪一一的展示给众人看。迪拜酋长穆罕默德一共有6个妻子，而哈雅公主呢是他们的二王妃，同时也是出镜率最高的王妃。与其他王妃不同的是，哈雅公主不仅身份尊贵，而且才识过人，曾经就读牛津大学，是一枚妥妥的学霸。除此之外呢，哈雅公主还致力于国际慈善事业，帮助过许多落后国家的贫困儿童。因其人美心善，所以啊，也是被众人称为心灵公主。而哈雅公主和穆罕默德的结合，虽然谈不上是众望所归，不过也算是门当户对了。身为迪拜酋长的穆罕默德，不仅财力雄厚，而且权势滔天，放在言情小说里啊，那就是妥妥的霸道总裁人设。哈雅公主和穆罕默德结婚之后，两人诞下了一儿一女，在公众面前，两人也总是一副恩爱无比的模样。
不过让人意想不到的是，其实哈雅公主和穆罕默德的婚姻早就出现了裂痕。之所以选择逃跑，也是因为害怕自己和孩子会受到穆罕默德的迫害。原来早在哈雅公主之前，穆罕默德的女儿拉蒂法公主呢就已经出逃过了一次，不过最后啊还是被遣送回国了，从此音讯全无。拉蒂法公主在出逃之前曾经揭露过穆罕默德的种种劣迹，称其受到了父亲的虐待，将矛头直指穆罕默德。而拉蒂法公主的出逃失败成为了压死哈雅公主的最后一根稻草，她先是向德国寻求庇护，然后策划出逃计划。如果说法拉蒂公主的出逃证明了穆罕默德不是个好父亲，那么哈雅公主的出逃呢，就证明了穆罕默德不是个好丈夫。无论是为人父还是为人夫啊，穆罕默德都是不称职，妻子和女孩的出逃无疑让一位一国之首颜面尽失。而我们也借此看到了穆罕默德的阴暗面。哈雅公主出逃之后，穆罕默德自然是怒不可遏，他向德国申请遣返哈雅公主和其孩子，但是却遭到了拒绝。后来穆罕默德只好选择和哈雅公主对簿公堂，以期望夺得孩子的抚养权。7月30号，哈雅公主和穆罕默德的离婚案在伦敦市举办初步听证会。至此呢，哈雅公主的出逃原因总算是真相大白。原来呀，哈雅公主对迪拜王室的包办婚姻感到十分不满，可能是害怕孩子也会步入自己的后尘，因此她在听证会上要求英国法院保护自己的孩子，让其免受包办婚姻的侵害。除此之外，哈雅公主还向法院申请了性骚扰禁止令，以此来保证自己免受穆罕默德的暴力以及骚扰。由此可见，哈雅公主此前的婚姻生活可能并不如意。如果再往坏处想啊，可能她和拉蒂法一样，长期承受过穆罕默德的家庭暴力。为了换取孩子的未来，哈雅公主宁愿牺牲自己所拥有的一切。由此可见，她的确是一位伟大的母亲。其实权势和金钱对于哈雅公主来说呢，只不过是过往云烟，唯有平等和自由才足以令人心生向往嘛。我们钦佩哈雅公主有这样的勇气去追逐自由，并且愿意为了孩子而放弃自己的婚姻。确实，包办婚姻于孩子而言呢，就相当于剥夺了他们一辈子的幸福。没有哪一位父母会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孩子陷入痛苦，哈雅公主亦是如此，所以她才做出了如此惊世骇俗的决定。迪拜王妃的这起离婚官司涉及迪拜、约旦、英国三方，牵动了太多错综复杂的利益，早已经超出了普通离婚案的范畴。对于迪拜来说呢，毕竟涉及迪拜实际的统治者，如果离婚案处理不当，或者是哈雅公主爆出一些鲜亮，将大大的打击阿联酋的国际形象。对于约旦来说，目前有超过25万约旦人在阿联酋工作，如果这场婚姻一开始就是政治联姻，一旦继续闹大，很可能会影响到约旦和阿联酋的关系。对于英国来说，虽然这样的官司可能是帮伦敦吸引更多富豪来离婚，但毕竟迪拜是一夫多妻制，又涉及迪拜酋长，和英国法庭处理的普通离婚案还不同，非常考验律师和法官的能力。再考虑到阿联酋在英国投资巨大，这样的案件如果没有处理好，很可能会变成烫手山芋。据律师介绍，在英国的婚姻法里啊，没有所谓的夫妻共有财产概念，不会将婚前财产和继承的遗产同婚后财产区分开。在离婚时呢，英国法官的裁量权非常广泛，他们通常呢会根据公平原则来分配财产。这一原则来自于2000年的 Wife and Wife 判例，认为全职主妇和给家庭创造财富的一方对家庭的贡献是均等的，因此倾向于平均分配家庭财产。所以英国婚姻法是公认的慷慨，即便是家庭主妇也很可能获得丈夫50%的资产。405亿，史上最贵离婚案开庭，迪拜王妃为什么要去伦敦离婚呢？例如啊，2014年英国人投资人克里斯多夫霍恩离婚时呢，就不得不向妻子支付3.37亿英镑，相当于自己资产的一半了。
法官判决说啊，虽然是霍恩自己赚的钱，但是他和妻子是伙伴关系，所以理应分给妻子一半的财产。即便夫妻双方曾经签订过婚前协议，在英国也是不一定有法律约束力。英国家庭法司法委员会曾经发布过一个离婚财产分配指南，解释说，只有在双方充分理解条款内容并自由签署且协议公平的基础上，法官才会考虑婚前协议的效力。至于到底什么样的协议才算公平，就是法官说了算了。一场官司打下来，一些律师啊，甚至会变得和其他的客户一样有钱。